加菲猫得了夏威夷猫流感。真的吗，丽兹？一种新型猫传染病叫什么名字？我刚从诊所那儿拿到一份报告，上面说叫夏威夷猫流感。夏威夷猫流感？好吧，我才不担心呢。加菲从来没生过病。哦呀来！听到我说话了吗，乔恩？我不太确定，加菲可能得了夏威夷猫流感。38.3摄氏度。38摄氏度吗？他发烧了。不，这对加菲来说很正常。其实那是微波千层面的温度。我现在给他开点药，让他吃药即可，千万不能提到。千万别提夏威夷。呼克沙卡呼克卡，呼克沙卡呼克卡，呼克沙卡呼克卡卡。每次你提到夏威夷以及有关的事情，他都会这样。真的吗？你是说每次我一提到夏威夷，他就开始跳舞了？回家后给他吃这个。不吃药就会跳草裙舞吗？你必须吃药，加菲猫。每次我一提到那个地方，或者是那个地方相关的事，你就会开始跳舞。你平时已经够荒唐的了，现在简直荒唐到家了。夏威夷坚果。现在你愿意吃药了吗？丽兹，她不肯吃药，我等会儿打给你，丽兹。欧弟，看看你干的好事，你毁掉了我最好的一件夏威夷衬衫。我们看看，一勺面粉，2个鸡蛋，1罐凤梨。哈噜噜哈噜噜，哈噜噜噜哈噜噜噜，哈噜噜噜哈噜噜噜噜，哈噜噜噜哈噜噜噜噜。啊，可怜的加菲猫，每次别人说到哈鲁鲁都要那样的跳舞。如果加菲猫还是不肯吃药的话，明天晚上的节目我们将上演蠢萌宠物之星。如果你的宠物有蠢萌的绝技，你将获得1000美元奖金。我们的猫会跳草裙舞，这非常蠢萌，是不是，欧弟？啊哈！我会让加菲猫上那个节目，这样就可以和我的经济压力吻别了。呼呼！下一位蠢萌动物之星参赛选手可以进来了吗？他在织毛衣的时候会听着韦恩·牛顿的老唱片跳踢踏舞。哦，我们不再需要能跳踢踏舞、喜欢织毛衣的章鱼了。好了，下一个，他会做什么？玻璃会模仿，玻璃会模仿。哈哈哈哈！哥们儿，这真酷啊！拿块饼干给我，伙计。